滚石唱片30周年演唱会连唱了2个晚上，让人回味无穷。总共有80位的知名艺人轮番上阵，现场的气氛嗨翻天了。长达5个小时的节目，还因为唱超过了12点钟被罚款81万。歌手唱到电源都被切断，歌迷还是不放过他们。品冠暌违多年，再度以无印良品的组合现身演唱。滚石30年演唱会由80位艺人轮番献唱，小七任贤齐一身粉红色的西装现身，成了万人迷。口的歌曲一首接着一首，全场歌迷嗨翻天，节目长达将近5个小时，绝无冷场。30年培育出许多优秀歌手，艺人纷纷回娘家献唱。来自马来西亚的阿牛俏皮登场。众多艺人难得齐聚一堂，同台飙歌简直玩开了。男生唱完换女生唱。我失去了你，这是一开始。我终于失去了你，5、6年级生听了肯定很有 feel。 曾经是歌手的黄家谦展现实力。5个小时的节目，歌手唱得不过瘾，歌迷听得也不过瘾，最后直到被断电还在嗨。